晚上好，好冷啊！吃了哟，轩哥晚上好，玉珍晚上好。还没洗头，呵呵。不然，因为看你绑辫子。怎么办？辫子真是很棒哎！今天可以丢，今天可以哦。大家晚上好，今天练习好累哦。谢谢吉米兜的啾啾。女生绑完会或者是戴帽子，今天不丢破产了。今天有。我本来今天想说开九点回来休息一下，后来我想说我就不休息了，回来吃晚餐我就直播，然后我就开一样的时间，结果我刚刚吃饱饭，我就想说不行，我要等开播，还好妈妈今天放假，她说你不知道直播，说哈。对，我直播，我是在度孤。我觉得你直播一定会睡着。天哪，我可以开半夜十二点之类的嘛？让我睡个午觉再起来。最近练习好多。你觉得说想你，但他最近比较爱我。哈？为什么？怎么可以？补一下我的眉毛。然后今天起了个大早，睡不着，所以就化了个妆。我刚刚本来想卸掉的，但我想说，你们很久没看到我化妆了，很久没有看到可可爱爱可怜的国妈。我今这几天哈的有点哈，什么起了个凌晨还没有睡？你怎么知道我凌晨还没有睡？我有，我最近睡觉就很奇怪，我最近感觉自己是醒着睡觉，你知道吗？就感觉你在睡觉，但感觉你是醒着，然后就好困哦。有就不会下午一直睡，我用膝盖踩着你行吗？培训还顺利哦，没看到就算了，谢谢。请光亮写个 Q 码可以。哎，其实我跟你们说，天哪！我的五十连拍，今天你的双眼皮特重，我今天真的偏困。我刚刚回家，我还把隐形镜特别拆掉，我想说要让眼睛休息一下，戴上去还是好痒啊，怎么会这样？哪天不对啊？哎呦天啊！真的是，这作息真的是。还好今天是练下午的，
我看镜头，你最近是有换？我没有换，我一直都是戴它。水膜。绑头发。谢谢戳戳你，难得没有笑，难得长得人模人样，辫子等于没洗头。我从不知道哪一天就说要洗头了，但是一直练习。我说不行，今天流汗，今天一定要洗头。结果绑了一个辫子就，就又可以再那个了。那有可能是过敏了。对啊，为什么我最近我的婆婆有传那个？我有点那个眼药水，那可以许愿，今天绝对会，没必要创造。今天是耳机宝宝，哦 ，Hello， 耳机宝宝，你不是我的手机宝宝吗？本日子，眼睛里面有睫毛，受不了了！你们看我的有隐形眼镜跟亲一下。我今天晚餐吃拉面，好开心哦！我叫外送。吃的很饱饱，什么口味的？我都吃豚骨风，豚骨我都吃原味，我喜欢原味。酱油豚骨，对，我喜欢吃豚骨的。晚上好，戴隐形，对啊，拉面有味道吗？有啊，有分什么酱油啊，什么，有什么味道？豚骨又原味，就是原味就是豚骨的意思啊，我喜欢吃豚骨的，原味就是豚骨吧，原味。原味没有肉的吗？没有啦，盐不是不是，原味是豚骨的，盐味不就是豚骨吗？盐味是什么？有啊，依然。哦，你说依然只有原味吗？你的世界我还是很不懂，没有人理解我的世界吗？等一下我，我的阿婆婆最近都会看我直播，要是被她看到我在揉眼睛，她就要担心死我了。婆婆不用担心我，我只是。我没有，我是真的不知道为什么，只要每次坐在这边我就开始过敏，还是因为我，不对啊，为什么？到底是为什么？还是我应该真的该试试。Hello， 黑杰克。嗯。然后我的，这里风水不好，这里是过敏圣地。Hello。
阿婆婆，对啊，阿婆婆最近都看我直播，她一直看到我在过敏。对啊，她一直阿婆婆还说你不要刺青啊，不要揉眼睛，不要我没有揉眼睛啊，你看我今天很乖，我一直我怕被阿婆婆，我怕哎、欸、我怕。对啊，我阿婆婆很担心我，因为我一直在直播乱讲话。我上次跟有人说我很想整形，我说千万不要整形哦，婆我不会整形，不用担心我，爱你哦婆。阿婆婆很认真，阿婆婆看你直播很认真。妈妈，我眼睛好痒啊。阿婆婆很认真哎。我觉得可能是尘螨多吧，可是我每天。你的过敏源在那边、啊。我的过敏源。哦，我的过敏源在那边啊。阿婆婆说你就养猫，所以你就过敏。对啊，阿婆婆说不要，你用头去蹭猫，做不到，对不起。做不到。阿婆说那个猫不要放在房间里面。真的，阿婆婆叫我说不要头去蹭猫。不是，可是我跟你们说，我每天都会坐在这边化妆，而且我每天都会，不是每天啦，就是，但是我这边基本上就是都很干净，你看啊，就是。很干净、欸、除了有剃个毛之外就是没有灰尘，我真的都会清我的这里。那你摸那个毛摸眼。你可以拿那个头用那个剃给阿婆婆看。阿婆婆你看。好啦，我大概知道原因，可是我没有戴隐形眼镜的时候有过敏啊。我觉得应该是我也觉得是剃个毛。妈你怎么不见了，你怎么走路没有声音。我自己是觉得说我是养 Tiger 之后才开始过敏，可能是因为我刚刚就是隐形眼镜就这样子，然后我就放着，我没有盖子，因为平常开心的戴的话就还好。Tiger 猫跑进哦，对，因为那个隐形眼镜的盒子。我根本不知道他什么时候换的，因为那个隐形眼镜的盒子就是，我就这样放在那，我就给他放在那，然后我就戴上去。我不吸地的日子就会打喷嚏，真的吗？Tiger红烧了啦，不可以红烧我的Tiger哟。哦，不。但我不知道他什么时候换嘛。自从养了 Tiger 之后就变成过敏宝宝了，过敏果果。好吧，你养 Tiger 不可以。跟你说，跟你尾椎宝宝还有你都选蓝色，真的吗？我们这么有默契。婆婆有叫我按摩穴道，她说过敏可以按摩穴道，但是我只想要疯狂的抓我的鼻子而已，不可以再抓了，我要变肿了啊！哇，不可以！我刚刚就没事，就一开播就有事，真的是为什么？这是。那、啊、你看我，我不知道，我每次都这样。嗯、啊，我觉得应该是我刚刚隐形眼镜盒子没有盖子。嗯，我可以打怪我们喽，超坏。还是我把隐形眼镜拔掉？不要，我不要拔掉，今天男的漂漂亮亮的。对不起，果果，不要哭了。自从有了你，生命都是喷嚏。在换门红厨可以想办法什么？哦，在换毛时轰出房间，但我简直不知道他什么时候那个哎、欸。
可能这么崩溃吧。OK， 好，我今天真的必须得洗头了，不想洗。Tik 是虎斑猫猫哦，我可以上网查好了，那我再来查查看。哎，流行晚上好，明天还要培训哎，不可以，我不行，我今天真的会洗，应该啦，会啊，我会，不可以再拖了，我不会问你几天，我根本忘记，我根本忘记。距离上一次洗头是什么时候呢？好问题。我跟你们说，上一次公演不就是后来就放假了吗？嗯，是吗？哎，没有没有，好像是过一个公演完过一个礼拜就过，公演完过一个礼拜就除夕，然后礼拜天表演完，因为我都是表演前会洗头，表演前要干干净净、漂漂亮亮的。然后呢，我表演完之后呢，我就直到除夕前一天晚上我才洗头。你们可以自己推算时间，因为我也忘记时间。可以拍照发现洞。好的。嗨，大简章哎、欸，你那个天数破表。不是，因为最近你知道吗？最近冬天真的就是。很干燥，然后又不太就很干净，我的头自己讲头发很干净，但是是真就是都没有就是都很你看就是很漂亮的桃毛，虽然有点梳不开，因为我的漂过的地方是几天来着、啊。两天握手会之间会行，这是值得考虑的问题。还好我只去一天。你们觉得我会不会行呢？合照间不可以，我会洗，我会洗。特别洗不行，我今天真的会去洗头。我真今天真的真的，我跟你们说，我洗完澡，我一定立马跟你们分享。我今天早上给我的龟龟，他们晒太阳，所以啊，今天他们今天在我房间玩。Hello， 龟龟。嗯哼，好可爱、哦！哎、欸，我没有跟你们分享我养乌龟吗？我没有跟你们分享吗？我也忘了、欸，大概，两个多月了吧。我没有跟你们分享我养乌龟，我一直以为我，因为它一直被我放在外面，我完全忘记它的存在。好像听过是吗？我记得我有分享过一次吧，可能就是有提到，但是我没有给你们看到，有吗？号召大家出来！上次不是说很久没有管乌龟？对呀，我记得我有讲啊。干嘛呢？不能跟乌龟玩了。啊？你不是在睡觉吗？你爬过来做什么？前阵子有说过吧，他是男生，我也不知道。对呀、啊，我怎么可能没有跟你们说？水太冷，换水有说。啊，对对对，有啊，我跟你们说过，
但是我名字有讲吗？我取的是小叶跟青椒，小叶跟青椒是之前爸爸乌龟的名字，就是我们记得我很久很久以前有养过三只乌龟。干嘛呢？这是什么姿势的？那、啊、这个我的垃圾桶要付给你们看。那、这是什么东西？好吧，我还是青椒跟小叶。对，嗯，他们被我养在 Tigger 的猫砂盆里面。会 Tigger 回去，他的手很调皮，他就这样。青椒二世，青椒小叶二世，懂命名方式。是他之前，因为他之前有一个，他之前有一个猫砂盆，后来给他换了一个，然后呢，有点不是啊，青椒的长着不是啦，虽然那个长得蛮像，它的饲料跟 Tigger 的猫砂长得，细细长长的那个，因为 Tigger 的猫砂是豆腐砂，然后你知道乌龟的饲料也是细细长长的，不是啦。是我把它养在猫砂盆里，因为我没有去买那个，我想要买大一点的盆子，但是那时候我觉得他们两个就很皮，他们两个每天就这样一直爬来爬去，你看就好小一个空间，我就给他们换大的。那我换完之后立马后悔，因为那个超重，也没有超重啊，就是很大很难清。Tigger上厕所。可是我就想说他们有比较大的地方可以爬，应该会比较开心，所以我就给他们换大一点，但我不知道乌龟需要多大的空间。不是，这什么脸？嗯，乖乖的，不是，一个是他之前的猫砂盆。提高啊！好强哦！天哪，你好强哦 ，Tigger。对呀、啊，这是养在水里啊，有水啊。好，那你跟他们玩。你看，放在这边给 Tigger 看，给你们看乌龟与小叶跟青椒的日常。你让我知识，它除了爬来爬去都没其他，真的。不是，那怎么会出现在 Tigger 的猫砂？没有，填下去给你们看，这样你会惨叫。不会，没有每天换水，那个乌龟不能每天换水，那么真的很脏，它就会像这样子。你在干嘛？ Tigger 不会， Tigger 就这样子而已。对呀、啊，会不会不会？因为有一只尾巴有断掉，不知会不会捞乌龟？他不会，新玩具，那是你的新玩具吗？大家想太多了。我之前看到有一个断掉，不是因为好像那时候，而且他们的纹路长得不一样，但我忘记哪一只是青椒，哪一只是小叶。
要不是盆子够深，Tiger会怎么样？步步高升，这好像今天初九，到初几啊？有初，总共有初一吃素，初二吃素，初三吃素，初四吃素，初五吃素，初六吃素，初七吃素，初八吃素，初九吃素，初十吃素。你吃素吗 ，Tiger？ 你吃素？你吃素吗？还是你吃醋？我家只有初一吃哦，猫是肉食性动物，它是草，它杂食性动物，是吗？猫咪是杂食吗？不然它们为什么会吃猫草？猫草、猫薄荷，吃素还是吃醋？你是吃素还是吃醋呢？嗯，真可爱。这个我是吃屎尿，对呀、啊，吃鳖，不吃鳖，你不吃鳖，你不要吃鳖。你好，你还有过敏，还一直喵喵叫，你欠揍。杰克格森也有美哦，真的。可是猫咪不是会吃别的东西吗？而且你们知道吗？我今天发现说他们可以吃乌龟，乌龟可以吃面包虫哎、欸！我想要买面包虫，我想要买那个给他们吃。青菜，你们喜欢吃青菜吗？啊？不能打哈欠哦。嗨，有为了喂它吃小虾子，可以吃乌龟可以吃，乌龟会叫吗？我没有听过它们叫哎、欸。国宝宝贝，等一下会踩到我，不会。但我第一天把他们带回家的时候，我把他们放在我的脚下，我把他们放在这，然后那时候是用猫砂盆，然后猫砂盆很大一个又很浅嘛，然后呢我就忘记，我就踢被子，然后我整个毛毯那个放在那个水里面，我大崩溃，我直接把那个毛毯拿去洗。你说怎么了？啊？你又不讲话了？你有看到他们睡觉吗？有啊，他们睡觉就像这样子，不会动。我看过，怎么不是青椒炒牛肉？好像可以耶。哎、欸，好，听到了。嗯，你说我很漂亮哦。对，不理我。乌龟会打，有的乌龟他们都不太理我，他们很无情。你都不理我，他们两个都有点怕怕的感觉。这个是躺着的乌龟，我喜欢，然后看他们努力翻回来。哎，我正在做这件事情。那为什么不动啊？
哎、欸，你们要翻回来呀、啊？你怎么不翻回来？还比较快，他们超可爱。我要把他们放回家了。要记得换水，有啊，我昨天给他们换过。给你们看他们的家。你看我的小乌龟，来，是你回家。掉地上。并没有。再换你回家。掉地上。你看这个，然后这个短尾巴喜欢跑进去里面，它很喜欢躲在那个里面，不知道为什么。这个是这个灯有那个紫什么紫外线还是什么的吗？紫外线？有暖暖的吗？没有。真的？真的？那个灯没有，白色灯。暖暖的。就是，要去洗手。还有没有？国猫没有在理他。额头有个，对呀、啊，我的额头长了一颗痘痘。现在是国大鼠，并没有。我刚刚在玩我的乌龟，然后我现在来洗手。乌龟好疗愈，对呀、啊，它们超可爱的。你们知道乌龟的寿命是多久吗？30到40年呢。妈妈，你知道乌龟的寿命多久？30到40年。对。等我一下，你在这边等我擦一下我的手。嗨，你今天穿这样，对，今天很热耶。今天穿这件超级热的，今天跳超多手，然后最后就大流汗。那可能果果毕业了，乌龟还。国花刚听到，对呀、啊。听说过敏要吃益生菌。你漂亮嘞、欸，我漂亮吗？谢谢。啊、我有穿羽绒外套，这个外套是我刚刚回家换的。我到家就没穿羽绒外套了。给我请教，并不会。
我都喝养乐多，被你这么一说，好想喝养乐多。可以叫个多多绿茶吗？啊、哦，多多绿茶好好喝的感觉。练习热身后，嗯，就是要跳舞的时候，因为要先对位置什么的。这件小姐好，这件不是，这件是这件，这个很可爱，这是这上衣跟养一下肚子，上衣跟裤子是不是同一套？但我觉得他们的颜色很像，就把他们当一套的穿。而且我觉得我有腹肌，你没有看到吗？这是长袖，我的肚脐被我的。烧瞎了，被雷公偷走。我的肚脐很下面，我的肚脐在这里啊。今天大太阳哎、欸，嗯，又要躺在这里，你很烦，哎。这么冷露肚子，请留给网友小姐。日常先吗？肚脐的位置偏低耶，这腹肌画的好像真的。谷歌肚子真的吗？很明显吗？你们知道我今天早餐吃什么吗？我吃越南河粉，我吃河粉，腹肌要练成六块都干什么东西？怎么了？你找我是不是？啊？怎么了？嗨，嗨，嗨，是，你说啊。Hello， 你好啊，体哥，你找我有什么事吗？你那个中讯会，我不想要有六块。体哥，你这个是什么小眼神啊？嗯啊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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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吧吧吧吧吧吧。觉得你就会使出洪荒之力了。我记得我大概从国中的时候、高中的时候，就一直说我要练腹肌跟做深蹲，还是算了。踢个做什么？你要做什么？凉快开始练吗？哎，我想要看一下后面有没有很凌乱，这样子是很凌乱吗？我想要去装一点温水，喝点温水。这个，这个你也可以喝，这个水水。呀，这个水水。哎，他听得懂我讲话哎。请听。1.74太瘦，那你知道我多少吗？我1.48公斤。你也是一直刷洗头，
我在梦里蹲。萝卜蹲哪、啊？萝卜蹲。那我要看一下，请不是什么四十八？为什么？确定一起真的长胖了？有吗？我不是一直都是四十八吗？现在变胖，你现在大一嘛？对不对？你是大一，对不对？你之前是四十五呢？没有，官方我四十五很久以前了哎、欸。我什么时候变成四十五？猫咪，你在做什么？猫咪，一八四，哇，还长高了。舒服的位置睡觉，你看很舒服。嗯，你家就可以躲在这里面睡觉。他最近很喜欢躲在棉被里睡觉。所以你杀死一七六，永远都不会，我已经停止生长了。恭喜我自己。是我太瘦吗？你好瘦哎、欸。哦、oh, ，对对对对对，对，那时候好像变回四十五的样子。我也想躲在你的，躲在我的什么？没下过课。Hello， 费利亚，早安呀，你来啦。我刚刚跟大家分享完我的小乌龟，我有养两只乌龟。然后刚刚过敏完毕。我以前也有养，真的，我以前也有养三只。年纪变大了，身高还是会变化，不好说。希望我有生之年可以体验一下大概165是什么感觉。165是不是太，是不是倒 Q 太多？爸爸以前也要养陆龟，就是那种超级巨大，跟公园一样大的陆龟。他说他要我们养在家里阳台，才不会一只叫荷包蛋，一只叫盒子蛋，然后盒子蛋被抢食了。啊！我的一只叫小叶，一只叫青椒。他们走路超级快。超好笑，为什么你这样讲很好笑？他们走路超级快，真的吗？多快？你要追不上他们吗？大家你们等我一下，我要去那个装小热水，然后偷吃一颗过敏药。婆婆不要看到我没有吃过敏药。你们等我，这边很凌乱吗？这是我的小贝贝，那你在这里直播，你在这里，我的小贝贝在这里，帮我看好你们，我看过他跑了，哎，我呛到，什么他？为什么他会跑？一点也不慢。养过，我超想要养蜥蜴。爸爸要养过蛇，龟的错没有呛到我的口水。好。
好，你们等我一下，我要装温，我想要去装热水。那个贝贝在这边，贝贝在这边等陪我，很冷没？好，没事，我装水。哎，我回来了。刚刚用棉花棒弄到我这边都脏脏兮兮的。黑眼圈消失之术，有消失吗？好像也没有消失太多。嗯嗯，谢谢带发的啾啾，哇！你打开的啾啾哎、欸。为什么这么容易打开到啾啾？这是什么可怕？我最近都这几天都没有在追剧，很久没有追剧。我看完那个啊，最近那个你们知道有一个电影要那个，有一个电影《龙与地下城》，我好想看哦。好吧，我看我就是没救了，这个顶了一天的妆容，这样吧，那还能？我没有啊，你乱猜、欸，你乱猜，你用猜的，我以后乖乖睡觉。好可怕，我觉得我需要小象。哦，好可怕的黑眼圈哦。我怎么可能这么不会骗人？都容易，没有跟你们说，我已经解释过800遍了，我从小就有黑眼圈。真的，我要一直点，我要一直这样子看，这样子黑眼圈就不见了。我今天绝对会早点睡，我等一下要准时下播，我要去洗头，我绝对要去洗头，我一定会洗头。那肯定是在妈妈肚子里都没有睡觉，
真的，我真的给你们看过小时候的照片，真的就是有黑眼圈啊，你们都不相信我，我的小时候照片去哪里了？找不到。我不信，上辈子熊猫人。第一个，你趴在那，我也好想睡，我也要趴在那睡觉。提给我们交换身份一下，我也要睡觉。Finally， 真的，我真的今天，我等一下一定跟你们那个报告。看一宿，鼻子过敏容易睡不好。可是我睡觉不太会过敏，要看，有时候会，有时候不会。你不行，快下播就可以睡。我只现在直接，刚刚在外面吃晚餐的时候，我说我不行睡觉，我吃完晚餐我要等开播。然后妈妈就打了一个哈欠，我说妈，你不要打哈欠啦。然后呢，我就想，我也有啊，感冒没有，是我刚刚突然开播。我每次只要开播就会，一开播就会先眼睛很痒一下，然后就会好了。这是我的开播那个开播 routine， 那个叫什么开播日常、开播规则、开播的那个。你妈妈妈干嘛？我说妈，你别打哈欠。然后呢，我就他说干嘛你也想打哈欠？我说对。然后呢就。都认国吗？祖玛草心才没有呢，我超乖的。我现在没有眼睛痒，我只是眼睛里面跑东西而已。好像要洗头哦，今天终于要洗头了。我最近有买新衣服吗？我买了爸爸买给我一件新的那个短的羽绒外套，又是短的。直播洗头，我也挺想直播洗头给你们看，不然我可是我怕我会，知道吗？短的我穿给你们看。很可爱呀，我很喜欢这一件，叮叮，超好看的，而且它超级，它意外非常饱满，哎呦，就是短的，我的辫子已经都插出来。真的是短的，对啊，就是。就是没有这个很保暖呢，但里面还是露多多，袖子会不会？袖子还好啦，就我的袖子都通常都很短。OK， 我们先放旁边。小孩子才不是呢。嗯。不喜欢，我喜欢穿软软的东西，软绵绵的。小孩，为什么我哪有？小五跟子女走。哦哟，你们看不懂啊，讨厌。
我又被骂。我今天本来想说要收房间的，我不收了。我看你是不懂哦，要洗澡，还化。对。咦，我们那个，你本来要的事情多了，你很任性哦。你又知道我很任性，我还好啊，我没有很任性啊，我很乖耶。我忘记我要说什么了。我觉得国妈已经懒得念你了，尤其是你的房间。他不管我的房间了，乖。好呀，我忘记我要说什么了，越来越远了，离那个我要想起来的。我刚刚在说什么？等一下，我会。我刚刚要说什么？啊，我说那个直播下。那个后面的直播，这礼拜后面出来了吗？我下次是播啊，好，那叫7号，7号是礼拜五对吧？说你爱我，哼，怎么你不播了？没有，没有改，没有改吧？礼拜五，是礼拜五，7号。礼拜五是3，今天不是3号吗？今天是30号，对不起，我记成下，我记成下礼拜的3号，对，3号。7号是下星期，然后，啊，我已经脑袋坏了。对了，是3号啦。我想说，应该没讲错吧？我讲错了，还是然后跨页呢？礼拜五不行，绝对是不能跨页的。礼拜六是练早上的样子，你练家过很爽啊。没有，是因为我现在脑袋不清楚。我很认真，我只是有时候讲话还没有先思考要睡了，对不对？你说我现在吗？没有啊，看起来有要睡吗？我眼睛炯炯有神啊。要不然我觉得你礼拜五，我现在就睡有清楚的时候，我不睡又早了一样。为什么今天有提早？为什么？8点开，我8点半。在我们团开独班的，又要开。我好想要洗头啊！我没有要跨夜，谁说我要跨夜啊？乱讲！大赌就伤身了，好好笑。我看你要睡觉了，你们不准一直看我，就知道我骗人，又知道我要睡觉，我才没有呢，我才没有呢。吃到顶，对呀、啊。那拜拜，不要！你可以睡个5分钟，毕竟他想要叫我起床。
你们以为文字叫得醒我吗？我看你会被你踹了。我叫你，你叫我吗？好，谢谢。小盒子有开声音了吗？有，我开的。不可能要开始讯息轰炸我的吧？我上次挑战敷面膜失败，今天挑战睡觉，看会不会失败吗？可是如果呢，他警告我，我睡着我看不到，那我就完蛋了。这样子有，谢谢。你可以闭眼睛，然后贴个假眼睛在眼，好像可以哦。看来睡很少，没有，那是因为我的手机都是静音，就它只会嗯嗯一下。举起拳头想揍我的状况，哎，是什么情况来着？直接在眼皮上画个眼，你说像吗？怎么画啊？今天有哟，这礼拜每天都有。这么没错，那你学好了吗？学好了。谢谢可乐王的告白气球，告白可乐王。差不多了，我不想下播，不然我先来卸个妆再念吧。然后我卸了个妆之后，可以顺便收个房间吗？还是我们先收房间？我不想说，我跟你们说，不是我的房间就还挺干净的。嗯嗯嗯，今天没有，今天不是哦。再订个餐，有点想要喝多多绿耶，骗谁呀？什么骗谁呀？什么意思，大姐？你什么意思？你几个意思？乱叫，跟减肥一样的道理。那你快点啊，不要催我，不要催我。房间干净哦，不要，我等一下自己收好。我觉得我自己收不麻烦你们陪我收了，我等下洗好头我自己就会收了，我绝对不会躺床就睡着，绝对是不会的哟。要吃饱才有力气哦。我是怕饮料店关门了，不过我应该喝不到，我应该会睡着。但我今天绝对会完成，你不会收加加多少，你真的是任性的小孩。还有我的房间就我跟 Tiger 而已， Tiger 不会在意我房间乱不乱的。对吧？直接开卸。
不会很可怕？嗯，蛮可怕的，绝对是不会收的。找借口的果果，我才没有怪他呢。黑眼圈好可怕啊！我要小象了，我应该念完榜才卸妆的，算了。就直接睡在山上，我才不会堆山呢，堆成山。为什么你要在我卸妆的时候分享直播间？你欠揍吗？可是我们霆锋会，霆锋好久没有来了。什么霆锋？谁是霆锋？不认识霆锋。哦，好素颜哦！天哪。嗯，好可怕哦！我后悔了。你们不好了？没有，他最近。如果我说是巧合，你信吗？叫个味儿，你不要不要，我错了，不用害怕。没有，好可怕。化完妆就会觉得自己卸妆很可怕，但我还是想卸，因为我懒惰。那我可以用小象关播吗？需要小象了，我需要小象。还在还你怎么这样的果果我喜欢的不用啊。哇，好可怕哦！哇，先说果果的红眼睛就是你们惹哭的，不是我，你们知道，你们看这个红红的，谢谢啾啾，这边红红的部分是过敏的成分，什么黑眼圈才不是，是因为过敏，没有，我丢进垃圾桶了，我是乖乖乖宝宝。那我有建议，不是太，绝对不是。垃圾桶有垃圾袋吗？没有，应该会送到异次元床底。你乱讲，才不会。我的痘痘要越来越大颗了，去痘手，我涂那个精华液就可以，是很好的精华液哦，它可以去痘吧，我要这样子念吧。志宏Hello，嗨玉，你们怎么这样子才来？我今天要下播了。哎，这么怪！我刚回到家，哇！还是我再开一下好了。等你素颜，对啊，我好不容易今天漂漂亮亮的，结果你们没看到我卸妆了，你们才进来，讨厌！难得漂亮，对，因为我爱坤。
我刚来耶。谢谢金米做的啾啾你哦。这个是突破八小时。Hello 啊，什么突破八小时？卸妆前卸妆，这么会讲话吗？谢谢。虽然我觉得没有，但是谢谢。时速，你说我今天要播超过八小时吗？什么？你要我开八个小时？那我可能先睡着了。你们等一下八小时后再叫我。是要去洗澡洗？对，我要去洗澡洗头，而且我还要看看明天的跳舞。好想要去洗吧，我明天是怎么唱来着？思考一下。好想跑，好想。太想了，我天哪，我太想要了，有努力当然。我们很乐意慢慢等待，再唱一次、啊、不行。播全我忘掉怎么手手就这么不受控？唱煎熬吗？哎，好久没有唱歌了。对，期待一下，期待。顺挺久，没自信的模样。我操！对，感觉不是这样子，不是，不是，是，嗯。你要量一下，我们刚刚不是跳女，我刚刚是跳新的，好期待哦。果果，我先骑脚踏车了，拜拜，拜拜，晚安，礼拜五见。不是新单了，哪里有新单呢？是，嗯，你们不知道吗？我以为你们知道哎。你们知道啊？你们知道吗？你们知道吗？嗯，你们知道啊？对啊，对，我今天想要去，赶快去洗漱，练习睡觉。不知道，好吧，算了。还是果果要唱，我也是饶舌厉害的人类耶。下我来礼拜五看看。可是我真的是从确诊之后的，我确诊之后好了之后，我本来好好的，结果确诊之后感冒之后，我的声音就总是沙沙的，然后就是要么有事没事就有痰。他已经一小，下次换你去，不行，那个就没有办法，这要养一段，真的蛮好讨厌，所以我都没有很想要唱歌，
因为我怕我唱一唱就是。烟酒酒，还是我可以来一个烟酒嗓。星星果果，但愿星星并不懂你，让我承认的措手不及，越自尊越认真的真正要命，所有的思绪被你占据，每分每秒的呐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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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卸完妆不可以解开辫子，解开辫子会变成爆炸头。念榜，幻影战士，我不知道哎，幻影战士在哪里呀？谁是幻影战士？不认识，还忘词。你看起来不准给我去看那个哎，是欠揍，不准给我去回放看回放。今天的第十名是博晨，谢谢博晨。第九名是黑杰克，谢谢黑杰克。第八名是玉，谢谢玉。第七名是草莓酱，谢谢草莓酱。第六名是可乐王，谢谢可乐王。第五名是德全，谢谢德全。第四名是耳机宝宝，谢谢耳机宝宝。第三名是黑流星，谢谢黑流星。第二名是呆巴，谢谢呆巴。水狗，为什么看到那个就很想念水狗？今天的第一名是吉米粥，谢谢吉米粥。虽然是这么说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好像已经喜欢上你，是这样子吗？我其实不确定。虽然是这么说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好像已经喜欢上你了，喜欢上你了，黑杰克嘞。黑杰克跟草莓酱去哪里了？为什么我叫你你就回来了？黑杰克，你们用感情，那我要可爱一点。黑杰克，你去哪啦？要怎么讲？知道你在呼唤了，这么厉害。知道我在呼唤你，虽然是这么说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好像已经喜欢上你啦。换个手机没电，这是小黑哭。急着要爆炸，可以没事，不可以拒绝。回来的真是时候，这个版本也不错。恶心，卡哇伊哟，卡哇伊。如果可以，为什么你们这么讨厌？除了你的鹅什么意思的？一定是命中注定的，真的是只要唱歌都感觉要怎么养啊，是不是要吃给点中药之类的才会好。但愿星星平读的你，把我认真的措手不及，因为我们比较想看兔儿童，我要看这个用，我要看果果要用这要用几次这个口白。
因为那个哪里怪怪的，他明明就很可爱，你们不要看那只大象，你们看我可爱的腮红就好了。麦当当打滚，喝新冠真的吗？喝新冠会好吗？我不想要，好噩梦的味道哦。不行，我的十连是什么？是五连拍吗？还是几连拍？啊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哎，是你说，睡一睡就起来要找我，这么可爱，还是你太烫了？你不要靠这么近好不好？你要变成烤肉了，你要变成烤猫了，好可爱哟，七哥。我跟你们分享一个好像涨价了，我要跟你们分享一个很厉害的，你先走开，我要跟你们分享一个很厉害的技能，这是我的超能力。Tika 过来 ，Tika 过来，我的猫咪你听得懂我讲话 ，Tika 过来这里呀、啊。你们可爱，太可爱了。Tika， 可爱。我也有超能，你有超能力哦。七哥乖，去旁边睡觉。为什么跑走？臭七哥。80连拍，兔子特效，兔子是谁？我没有兔子哦，这个就不可爱了。这个更可怕。我最喜欢的还是这个。可能那我就用这个下播吧。好，那我 Hello 啾啾，好久不见。我的超能力，多好玩。那我一直放着呢，有遮耳朵而已。好想要打喷嚏，好吗？你没有烧，你的头发应该烧焦了吧？谁？咦，这好可爱哦，我喜欢这个，我要这个。已经爆炸头了。我喜欢这个好可爱。我什么时候有这个？当小智长，这不能，因为素颜就不喜欢。我帮我们烤面包，好。
今天美美的，真的吗？是不是因为我有辫子？没有，我说小智。我想去洗头了。再见了各位，我们的缘分就到今天了。我已经在胡言乱语。我要告老师哦。我刚不是念过了吗？我刚念过了吧？我刚还没念吗？我念了吗？我念了吗？我还没有念。哦，我念了。喂，我叫祖祖去洗澡都不要。可爱可爱又能遮，我觉得我不适合。才几分钟的见识，念的啦，伴随无香，完蛋了，你们被我传染了。其实我现在在跟你们讲话，但实际上我是在睡觉的，厉害吧？我的功能，我的超能力，我技能之一就是边讲话边睡觉。你刚刚还啊？真的吗？我看看，嗯，好像是一样的排名诶，黑杰克刚刚也是第九，刚刚念的时候也是第九名。可以开始不用洗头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可以开始不用洗？滚吧，我这就滚，不要闻。我很喜欢没洗头很多天，然后叫国妈跟国姐说：“你赶快闻一下我的头。”我没有，还没有睡醒啊，我整个人都在睡啊。你们，我这边讲话边睡觉，我眼睛张开了，但我才睡觉。一个月闻味道才对味啊，好可怕哦，一个月。所以坐月子真的一个月可以不用洗头。现在滚来我心里哦，我考虑一下。我赶快闻一下啦。然后国姐说好。带你闻一下我的。啊啊！每次偶然点进果果直播，都有人叫。没有，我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我跟你说，汤尼，你误会了。你这可能，这个呢，就是啊，你说。嗯，小四要跳上来了。听歌，进来，给你。你不要把我拖回来啊！你在这里，我让阿姐搬进来。好，你让她包进来，把她搬进来。不是，我都叫你不要洗。以后就变成你们大家都叫我不要洗了，是不是？这个你过来我就开始痒，你真的是过敏猫哎！哦天哪，没有婆婆，我跟你说婆婆，没关系，这个就是那个，没关系，过敏没关系啊，对不对？过敏没有什么大碍，过敏没事的。婆婆，我跟你说。没事，赶快讲一下，不然婆婆要担心我。你看她多可爱，怎么可以不摸她？嗯哼，嗯，Hello， 塔瓦哥，晚上好，晚安。我都会检查，祖祖，你怎么检查？你又看不出来。狗狗没看到我说你说什么？他在忍，他没有，他就是一只，他爬到你头上会滑倒。好哦，金刚，我的猫咪就是如此的可爱呀、啊！现在看起来真的是边睡边播，
对呀、啊，我一直说我要下播，我怎么还在这？大家晚安，我真的要下播了，我下播了哦。你们不要一直害我想跟你们聊天，讨厌！我要下播了哦，大意了。樱桃猫晚安，汤尼晚安，桃瓦哥晚安，黑杰克晚安，德全晚安，玉晚安，波特晚安，大剑晚安，金米周晚安，阿娥晚安，还有小树，哦，好痛！小树，还有小树晚安，大剑晚安，晚安了吗？西兰晚安，嗯，黑流星晚安。代八晚安，代八晚安，狂人晚安，静耀晚安 ，ONG 晚安，叉叉晚安，乐乐王晚安，小白兔晚安，阿娥晚安，哎，我说过了吗？杨公公晚安，晚安，我刚开播是吧？什么？我的小偶像就是如此的脆弱，我要去吃饭配间谍了，快去！聊啊！好，我耍废一下就去洗澡。好，我不耍，不要跟我安，我不喜欢。为什么？让我好好招呼你一下。晚安。如果我的嘴唇翘一点会好看吗？好丑。我没有啊，小吴晚安，你没有晚安啊。哎呦，刚刚我一直以为我念过你了。小吴晚安，晚安晚安，有小吴。现在才发现不是大象，是可爱的东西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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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会只会变化吗？QQ， 啊，我以为我念到你了，小吴晚安，大家晚安。我要 peace out 了，2月3号礼拜五8点到8点半，或8点半开播，要来哟！3、2、1 peace out。